又是一度盛世春景。转眼2018年，带着春雨的脚步向我们走来。在这辞旧迎新之际，我向今天的父老乡亲们及各界朋友们致以新春的问候和节日的祝福。祝大家事业蒸蒸日上，家庭幸福美满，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回首2017年，我们天津同乡会自成立至今，不仅成功地举办了自己同乡会的各种娱乐活动，并得到了京门200多同胞的积极支持参与，同时我们又积极参加兄弟社团的活动，比如参加了慈善募捐晚会、同乡会成立庆典、旗袍运、中华警百会、华美老年协会成立庆典、IT 圣诞法会等等活动，每一次活动都体现了我们天津人的热情和积极参与。借此，我作为天津同乡会的会长，深深地感谢每一位理事们和每一位京门的同胞们和各位的人士的支持和鼓励。天行健，君子以自强不息；地势坤，君子以厚德载物。2018年，我愿意继续带领天津同乡会，为京门父老们带来更多丰富多彩的活动。与此同时，我们也积极参与亚城华人社团的活动，我们做出应有的努力和贡献，谢谢大家。展望2018年，我祝愿大家换上新的心情，踏上新的旅途，开启新的希望，承载新的梦想，收获新的成长，享受新的幸福。今晚让我们欢聚一堂，共享美好的未来。今晚让我们欢聚一堂，一起来感受我们天津卫的真情。最后，让我们每一个人沐浴在家的情怀里，话家常，品美酒，种彩电，放烟花。让我们大家举杯共祝天津同乡会2018年迎福选闹青春晚会现在开始，谢谢大家。